来看到食品安全问题，有很多国外的观光客说到台湾必须要买的伴手礼就是知名的冲泡饮品3.1克茶包，但是其中的直火乌龙玫瑰茶被嘉义市卫生局验出含有 DDT， 初验跟复验分别含有0.003 ppm 跟0.008 ppm 的 DDT 农药残留。我们就进一步来看这样的一个产品，根据台中市卫生局的调查，有问题的3.1克玫瑰茶，这是石泉公司所制造的。那么总计呢，其实有蛮多的分量，1281公斤是有问题的。那么直火乌龙玫瑰茶所卖出去的地方，经销商就包括了像是全联跟宝雅这些非常知名的连锁卖场，还有甚至其他的不同的经销的通路。而这个玫瑰茶，我们就说它怎么做成的呢？其实是一种混茶，也就是说呢，它里面的成分含有茶叶跟玫瑰花瓣。那么茶叶的部分，我们看到是包含了翠玉 B， 还有四季 B， 这个来源是南投的上峰制茶行。而玫瑰花瓣则是透过一间贸易行，那么从印度这个地方来进口的。现在到底是茶叶本身有问题，还是玫瑰花瓣出了问题，都还要进一步的查验厘清。而因为这也包括了这个全联跟宝雅这些知名通路商在内的产品呢，都有销售3.1克这一款直火玫瑰茶。那么现在几乎涵盖全国，可能都会有地方有这样的产品。主管机关已经要求石泉公司要主动回收下架产品，而3.1克创办人也出面致歉。应该是几乎都花光了。啊，有事的是，全部都有事吗？这两只。店员忙着查看冲泡茶包，这两天为了下架忙翻了，因为又有花茶被验出残留农药，中标的是这一款3.1克直火乌龙玫瑰花茶。嘉义市卫生局上个月抽验出 DDT， 第二次复验还是有。另一款 T 世家乌龙冷泡茶也验出含有伊芬宁，它有验出我们的这个 OP DDT 有0.03 ppm， 它另外也有验出一个叫做 PPDDT， 有0.08 ppm。乌龙啊，玫瑰茶，它的原料有三个原料，第一个原料是翠玉 B、四季 B 跟玫瑰花瓣。那这个玫瑰花瓣呢，它主要的这个供应商是台南市，那这个输入的国家是印度。嘉义市紧急通知台中市卫生局派员前往3.1克的总公司石泉实业，漏液稽查下架封存。由于全联、量贩店、宝雅连锁店都有进货，卫生局连忙要业者通知下架。而且半个月前3.1克还在官网上秀出农药检验合格证明，结果卫生局连验两次都含有农药，创办人出面致歉。这次检查的结果，我在这里呢跟大家致歉。我们也非常的惊讶，就只有花瓣是进口，而我们是相信说进口的凭证是来自于整个检验都通过，那相对的我们也自己去做一个检测，那相对检测完也是符合，都是标准内的。直火乌龙玫瑰花茶是3.1克引以为傲的产品，茶农出身的朱俊宏说，乌龙茶都是台湾的，没问题。另一款玫瑰花奶茶也不是用印度进口的玫瑰制成，现在卫生局要再向上游供货商追查，厘清责任归属。 UDN TV 综合报道。